漫人生路，不争高低，不赌输赢，能饶人处且饶人，能让一步是一步，一人为大，把人当福，淡定从容，心宽坦然，让人生少些争斗，让生活多份宁静。善良的人不软弱，善良的人不愚蠢，而是求一份内心无愧，求一份踏实安心，不伤人不害人，永远把善良放在第一位。在别人有困难的时候，学会助人为乐，在平淡的生活中懂得知足常乐，在纷争的世俗中享受自得其乐，在苦累的逆境中尝试苦中作乐。人活着开心就好，快乐就好，伸伸腿，身心舒爽，弯弯腰，精神饱满，挺挺胸，神采飞扬，跳跳舞，永远年轻，健康相伴，幸福到永久。玉不琢不成器，人不学不知道，路漫漫其修远兮，吾将萧萧而求索，学海无涯，活到老学到老，给岁月一份留白，给自己一份寂静，懂得微笑，学会坚强，平静做人，平静处事，在奔波忙碌后种一份清浅，让时光静谧，一窗饱展，诗意清欢。付出不一定有回报，但不付出永远都没有回报。为累过方得闲，为苦过方知甜。命是失败者的借口，运是成功者的谦辞，越努力越幸运是讲爱的地方，不可讲理，家是放松的地方，不可吵闹，家是安心的归宿，不可嚣张，家是感情的寄托，不可欺骗，家因包容而和睦，家因深爱而温暖。做人真诚一点没有错，真诚的人才能把知己结交，真诚的心才能让感情牢靠。做人善良一点不吃亏，善良的人知己朋友最多，善良的心老天会给福报，我们时常会感觉到心累，只是自己想的太多，我们也总是争强好胜，其实是自己虚荣心太强。留着当初的善良与纯真，坚守着自己的原则，做最单纯的人，走最幸福的路。人生的高度不是你看清了多少事，而是你看清了多少事。心灵的宽度不是你认识了多少人，而是你包容了多少人。做人如山，万万物而容万物，做人似水，能进退而知进退，舍得微笑得到的是友谊，舍得宽容得到的是大气，舍得诚实得到的是朋友，舍得面子得到的是实在，舍得有舍就有得，得是得失，有得就有失，放得下才能走得远，懂得放弃才能在有限的生命里活得充实饱满丰盛。得之坦然，失之淡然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